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示範點樣更換 Dyson HD01 嘅電機，確保你嘅吸塵器可以再次運行如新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批、替換電機同埋防靜電手套。開始之前，記得斷開吸塵器電源，確保安全。第一步，將 Dyson HD01 反轉，打開底部嘅固定螺絲，用螺絲批小心地將螺絲逐一取出，放喺一邊，避免遺失。第二步，輕輕地將底蓋撬開，可以看到內部結構。此時，檢查一下是否有其他損壞的部件，建議使用我哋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，了解更多問題所在。第三步，卸下舊電機。你需要拆除固定電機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拔掉連接線，記得記下每個連接的位置，方便安裝新電機。第四步，將新電機安裝入位，根據剛才記下的連接方式，重新接好所有電線，確保固定螺絲緊固，避免運行時出現問題。第五步，重新裝上底蓋，並確保所有螺絲都已緊固，這樣就完成了電機的更換。為了保證維修質量，我們提供專業的維修前報價服務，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了解所需維修費用。若你唔想自己動手，我哋仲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讓你無需擔心，方便快捷。最後，將吸塵器插上電源，試運行一下，確保一切運作正常。至此，更換 Dyson HD01 電機的過程就完成啦。如果你有任何疑問，隨時聯絡我哋進行專業維修。希望呢段教學對你有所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